七月流火，筋骨连天。最近，俄罗斯世界杯16强战如火如荼，八强渐次浮出水面，见证桑巴军团闯入八强强势崛起，也目睹了梅西与 C 罗的悲情别离。一幕幕圆月弯刀般的 Telstar 18画出惊世长虹，凄美的弧线令人振奋，也令人心碎，或悲或喜，或胜或败，这就是足球，或荡气回肠，或惊心动魄，这就是世界杯。绿茵场上的世界杯固然精彩，咫尺荧屏中人工智能围棋世界杯的精彩激烈同样不会逊色。刚刚过去的一个月，腾讯世界围棋 AI 大赛预赛战鼓先发，赛前腾讯围棋广发英雄帖，遍布中日韩和欧美的11款身怀绝技的 AI 受邀而来出征预选比赛，包括来自中国的决议、张宇、星镇、北极光，来自日本的 AQ Hyper Rans， 来自韩国的 ORM Debuki， 以及来自比利时的 Lila Zero 和来自美国的 Alpha Dango。 七轮预赛战罢，烟尘渐散，八位 AI 豪强浮出水面，并依着循环战绩排了座次出来，具体顺位且看。第一位决议由腾讯 Lila 人工智能实验室团队自主研发，被央视冠以大国重器美誉，已受聘成为中国国家围棋队的专用训练 AI， 协助国手们不断突破人类的极限。本次预赛决议七战全胜，大杀四方，牛耳独指，是全场最瞩目的焦点，龙头当之莫属，夺冠呼声最高。第二位 Livizandra Lulospero 系比利时程序员所研发，前身是赫赫有名的 Lila Zero 项目，依靠志愿者提供算力，不借助任何人类知识，完全从零开始，致力于辅线 Alpha Zero， 获得来自世界各个地区国家的志愿者的支持，也令人满怀崇敬与期待。毕竟他就像是 Alpha Go 的一波传人。预赛战罢 ，Lila Zero 六胜一负，战胜 Alpha Dando、星镇围棋等强大对手，独负决议。第三位 Alpha Dando 光之精灵 Alpha Dando 出自美国互联网巨头的开源围棋 AI。已经成功打败其他开源围棋软件和人类并肩棋手，本次预赛战胜星镇、章鱼围棋等国内强力 AI， 实力惊人。第四位星镇围棋，星镇前身为清华大学开发的神算子，其改变了其他 AI 优势下便凭借胜率进行退让的下法，坚持不退让围棋，可自由设置天幕数，今年四月的人机对抗赛战胜柯洁，随后在对顶尖棋手的让先对局中取得40胜1负的压倒性战绩。本次预赛战胜 AQ Adoki 战力强劲。第五位 AQ 日本棋院官方对弈平台优选之间引入了人工智能软件，本次预赛战胜石子旋风，最后一轮更是战胜强大的 Alpha Dando， 实力不容小觑。第六位章鱼围棋，武汉智多科技有限公司的 AI 实践项目，预赛战胜 Rans 北极光等 AI， 战力不俗。第七位 Adoki 小爱，韩国学术界大能李竹勇教授所研发的围棋 AI， 预赛战胜同国的 GoBearam 日本的 AI， 令人关注。第八位 GoBearam 石子旋风，石子旋风是一款耳熟能详的韩国人工智能围棋程序，作者林在范先生和此前的日本 Deep Sango 作者加藤英树先生一样，各大围棋人工智能赛场上几乎从未缺席，令人无比感佩。本次预赛石子旋风战胜日本两款人工智能 AI 和 Rans 八强战，期待执着的林先生取得更好的佳绩。八强已出，即将对决国内研发的人工智能居次位，战到一半后 AlphaGo 时代世界围棋人工智能的舞台在不断扩展和升级，这个江湖会越发精彩，而来自中国的AI 身影们正渐渐成为主角，也彰显出中国的科技硬实力。7月9日起，八强循环圈即将在腾讯野狐围棋平台进行七轮循环圈比赛，每轮比赛各个 AI 之黑白各占一局，精彩鏖战将一直持续至21日，前四名进入现场总决赛，7月下旬，总决赛将在线下打响。
届时举行半决赛五番棋，胜者进入决赛，决赛进行七番棋，最终决出 AI 界世界杯的王者。直尺荧屏中的人工智能围棋大赛的八强战即将击完在先。Are you ready?